進一步相惜。當我們感覺到彼此都是設身處地為對方着想，會珍惜這一段情誼。剛剛跟大家提到鍾博士他那個時候聽母親的勸，所以呢，那個是消耗戰，你最好是成就學業事業了，你已經有能力有基礎可以讓對方信服，這個時候水到渠成再去談對象。而且呢，我們學習聖賢書不是紙上談兵，聖賢告訴我們，人生最重要的從革除物欲做起，物革知治，知治益成，你才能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。所以你現在面對這個情境呢，不能貪着，要雙方祝福。後來呢，因為呢，鍾博士他很孝順，覺得母親講的道理很對他當下呢就靜下來，繼續好好學習。他是26歲就拿到博士，在美國任教後來又到了澳洲的昆士蘭大學，那個是很好的大學。他33歲就獲得終身教授的職位。33歲來自於他的孝心，來自於他在求學過程當中的專注。而且呢，在大陸廈門大學呢，還以最高的薪資聘他去當教授。諸位同學們，去不去他沒有去，他覺得社會最需要的是教育工作，建國軍民，教學為先。他覺得現在社會最需要的是倫理道德教育，最需要的是儒釋道三教的教育，所以他把教授辭掉了，跟在我的師長的身邊，現在每天都講解儒道釋三教的經典，大捨大得他現在能跟到師長這樣的智者長者的身邊學習，所以了解到此刻的人生應該怎麼樣去經營。然後呢，當彼此在相處的過程當中，了解到對方有孝心，了解到呢对方的人生價值觀，這個時候懂得互相珍惜，互相成就，再走入這個相愛之後呢，走入婚姻。有一位這個好婆婆她的這些媳婦跟她的關係也都很好。那很重要的呢，其實她之所以為一個好婆婆，是因為她以前是一個好媳婦。她知道怎麼樣做好一個媳婦的。等她當婆婆的時候，她也能夠這樣去照顧她的媳婦，這樣去引導她的媳婦。所以要當一個好的老師，首先一定要是一個什麼好的學生，不然他怎麼去把如何好學、如何敬師、如何尊敬學問教給他的學生呢？所以這個先後很重要。一定是我們扮演好了學生的角色，我們才能成為一個好的老師。一個好的父親，首先一定是一個好的兒子。他是一個好的兒子，他才能把孝道傳給他自己的孩子。所以這個好婆婆呢，當初在做媳婦的時候，也是非常的照顧公公婆婆跟家裡。那他們家也是3代同堂，那個時候一家呢10口人一起吃飯，剛好遇到節慶，好不容易呢煮了9個雞蛋，然後這個在吃的過程當中他的先生發現了只有9個雞蛋，而就是他的太太沒有吃，所以當下呢，先生很感動，都把家裡照顧得這麼好，都是委屈自己。當下呢，他的先生就把雞蛋夾起來就放到他的碗裡。那他呢，馬上呢又夾起来要夾回給他的先生，結果呢2個人就這樣數十回合夾來夾去，突然咚，雞蛋掉地上去了。但是呢，這一段故事並不是他講出來的，而是他的兒子回想到小時候的這個情景。而他的兒子說着說着呢，眼淚掉下來了。我們可以感覺得到呢，他的父母那一份恩愛，那一份呢，都是想着对方的心境，感動他的兒子如此之深所以愛的感覺是溫暖的，愛的言語是正直的這一份正直呢，都是用真誠的心，而不是一些虛偽或者有目的的心來交往。那大家應該都很熟悉民國初年的一個著名的詩人叫做徐志摩先生。大家想想，徐志摩先生他懂愛嗎？你看他詩詞寫了一大堆，他真懂愛嗎？大家冷靜來分析一下他整個過程。他的言語不正直很寫纏綿悱惻，寫一大堆。但是我們看到呢，他對待他的原配張幼儀女士這個張幼儀女士對他的公公婆婆很孝順，對他也非常的尊重，盡心盡力服侍他。後來呢，這個徐志摩先生到英國去留学，留学呢回來家裡呢就吵着呢要跟他的夫人離婚。
啊，吵着說他要當中國第一個離婚的男人，啊，就一直吵。啊，那這張幼儀女士啊，都比較含蓄呢，也沒有跟她的先生呢有什麼不愉快，只是默默的承受。後來呢，公公婆婆啊很體恤她，說：“那你呢也跟着呢，志摩啊到英國去陪伴他。這個2歲的大兒子呢，我們來照顧就好了。”啊，所以張女士呢跟到英國去，而那個時候啊，她又懷了第2個兒子了。而在懷孕當中呢，徐志摩知道了，就跟她說：“你趕快去把孩子給打掉，我已經要跟你離婚了，去把孩子打掉。”結果張女士說的，打胎很可能會有生命危險，一不小心啊，可能血崩都有可能。結果徐志摩說了，坐火車都有可能會出事死亡，難道你就不坐火車了嗎？啊，這個話很絕情啊，他還是談愛的詩人嘛。結果沒有辦法了，面對這樣的情境啊，這次話講完了，徐志摩就不見了，就不管他了。他的夫人人生地不熟啊，就在英國裡，又不會講英國話，真的是舉目無親啊，手忙腳亂，還打算要自殺。結果那個時候他想到了，身體髮膚，受之父母，不敢毀傷，孝之始也，把這個念頭止住了。剛好呢，兄弟姐妹非常有愛啊，所以真的人生在遇到挫折的時候，有最強而有力啊，讓我們完全信任的力量，就是我們的父母、我們的親人、我們的兄弟的支持。他趕快聯絡他的2哥在法國啊，聯絡他的弟弟在德國，了解了這個狀況呢，兄弟啊馬上叫他，孩子絕對不能打。後來他到了德國啊，把孩子給生下來。生完以後呢，回到英國，徐志摩一見到他，又是要談離婚，都沒有問到第2個孩子的狀況，完全一字不提。當下呢，張女士擋不住了，說：“這樣好了，最起碼我們要問問公公婆婆、爸爸媽媽的意思吧，最起碼要尊重一下兩老吧。”但徐志摩先生馬上否定：“你就是現在給我錢，而且旁邊還有朋友在看。”我說：“我假如是他的朋友，真的會看不下去的。啊，真的，假如是我是比較有俠氣的人，我一定會把徐志摩拉起來，然後怎麼樣？你好好想想，先跟他上堂課再說，是吧？人之初性本善嘛，狗不叫性乃遷，我會給他曉以大義。”後來就簽了。那他為什麼一定要離婚呢？因為他在英國啊看上了一個女子，叫林徽因，啊，才貌雙全的一個女子，啊，所以簽完以後啊，哇，他心花怒放啊，趕着要去見林徽因，結果林徽因已經回中國大陸去了，他撲了個空啊，結果過沒多久啊，人家就結婚了。其實這個林徽因有家教啊，他知道你一個有家室的男子還這樣在追求她，這個已經是沒有情義道義了，人家分辨得很清楚啊。後來徐志摩撲了個空，說實在的，他那個情啊不是真情啊，見異思遷啊，所以只要又有美貌的女子了，他那個注意力又轉移到另外一個人的身上啊。所以回到大陸以後，又在北京工作，認識了一個女子，叫陸小曼。而這個陸小曼呢，是他朋友的妻子。他的朋友後來調到哈爾濱去工作，這個陸小曼因為啊迷戀北京的生活，不願意跟着丈夫過去。後來徐志摩呢，跟這個陸小曼發展得越來越不正常，最後還把朋友的婚姻給毀掉了。你說這樣的人是真愛的人嗎？啊，結果這樣的人的文章還在我們的教科書裡面，是吧？你一個人搞第三情的人，好，搞外遇的人，然後還來跟我們說，同學們，你們用情要專啊，誰聽得下去？誰能接受？所以文章都要是道德文章啊，文以載道啊。今天他的心就是用情不專，他寫出來的文章一定都是這樣的，那個心境在其中，都會誤導人啊。有沒有人讀了他的文章以後說，先天下之憂憂，後天下之樂樂？所以後來呢，他的老師梁啟超啊也很心痛，在他結婚典禮跟陸小曼結婚典禮當下說的，他說：“徐志摩啊，你這個人心浮氣躁，所以你的道德學問沒有辦法成就，你這個人用情不專，所以婚姻都亂七八糟。你好自為之，這一次婚姻不要再搞砸了。”梁啟超先生呢講這一番話呢，那叫真愛，真愛護他的學生，不希望他的學生繼續墮落下去了。
可是往往啊，學生一聽能感受到嗎？所以諸位同學們，誰是真愛護你的人，你可能搞不清楚啊，反而是每天在拉着你墮落的，你覺得他是拜把兄弟啊。所以人要分辨是非善惡邪正，真要有智慧才行啊。這個大禹是聖人啊，當別人指出他的缺點的時候，大禹是聞善言而拜，他給他鞠躬，他給他感謝。子路是賢人，聞過而喜，聽到別人說他的不好啊，馬上感謝他，謝謝你指出我的缺點，他歡喜的接受。所以這個態度呢，都會趕來我們人生很多好的因緣跟貴人。好，老師罵完了，徐志摩走入他第2個婚姻。結果我們看到呢，今天你喜歡陸小曼，不是喜歡她的德啊，而是喜歡她的美貌、她的才華。結果家裡也是搞得亂七八糟，因為她不整理家裡，又喜歡看戲，又喜歡打麻将，最後還吸鴉片、高。那這個家鐵定啊，很糜爛吶。回到家裡呢，又常常就吵起架來了。然後這個陸小曼也不敢回到她公公婆婆那裡，因為公公婆婆也覺得很受不了啊，他們這個婚姻啊，甚至於還把經濟啊都把它結掉了。因為本來徐志摩家裡是大戶啊，很有錢，但是有時候啊，錢太多了，沒有德行啊，都會亂搞一大堆東西啊。所以後來林徽這個張幼儀，他離了婚以後啊，自己在德國呢用心的學習啊，回到大陸以後，又有一家銀行啊請他當總裁，他很用心去做，然後自己還聘了一個國學老師，每天不間斷地學習自己的道德學問。我們看哦，這個夫妻之間所經營的人生方向完全不一樣。而張幼儀事業有成，他還去認了本來的公公婆婆當乾爹乾媽，自己當女兒一樣孝敬兩老。我們真的感覺到啊，這是有情義的女子。雖然現在在名分當中啊已經沒有關係了，但是她那幾年對於公公婆婆那種子女孝敬的心，不會因為這個名分有任何的改變。後來徐志摩啊35歲那一年，聽到這個林徽因要在北京有一場演講，他的心又動了，買着飛機票啊就要趕去參加林徽因的這個演講會，很可能又要敘舊情了。結果這個飛機啊就失事了。徐志摩35歲，我們反觀他這個過程當中，對父母不孝，對他親生的孩子不慈愛，對他的妻子不忠貞，對他的朋友沒有信義，還搶了人家的太太。所以禍福無門，為人自招啊。而他的原配張幼儀這麼有情義、恩義、道義，最後活到89歲，而且終身照顧他的公公婆婆，送他們到終老。後來徐志摩死了以後呢，張幼儀你看他的度量有多大，還拿錢資助陸小曼的生活，照顧他的遺孀。所以這一個我們都算是很熟悉的一個故事，一個公案，很值得我們走在這個婚姻的路上深深的去思維。他的言語啊是正直的，不是花言巧語。他的心地啊是無私的。你看張幼儀面對他的公公婆婆都是無私去付出，沒有任何名分啊，他也不去計較。而這一份無私啊，我們要很冷靜，就是他不是對我好而已，他對他的父母、他的親人也都很關心，這個才是能流露出他的無私的態度。而行為啊是成全的，不是去控制對方，不是去佔有對方，而是現在怎麼樣能讓對方的學業更好，能讓對方的事業更好，德行更好，去成就他。